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马上来欢迎今天三位来宾。首先，中经院副院长王建全教授。好，何荣好，两位贵宾好，还有各位观众大家好。另外，淡江大学两岸研究中心主任张武岳教授，大家好。还有林传媒董事长施威权施董，大家好。好，今天节目首先带您来关注是呈现焦灼状态的俄乌战争啊。美国加码援助乌克兰法案，也就是610亿美元，这个法案呢，终于经由拜登的签字生效。但外界目前普遍的分析是呢，这笔军援啊，充其量只能够协助乌克兰军队稳住阵脚。但你说要反攻呢，恐怕是很困难。俄军目前仍然是占上风，但随着战局恶化，英法两国最近都展现出这个越来越强硬的态度啊。首先看到就是在画面当中，我们看到法国总统马克宏呢，先是再度重申不排除出兵乌克兰，以后接着又看到英国的外交大臣，也就是前首相卡麦隆呢，也表态，他表示说呢，未来英国每一年都会提供乌克兰30亿英镑，折合台币是1220亿左右的军事援助。另外呢，英国更是开绿灯啊，准许乌克兰直接使用这些原武武器来攻击俄罗斯本土。而卡麦隆的说法是说呢，就像是俄罗斯在乌克兰境内发动袭击一样。但是俄罗斯方面已经严重的警告说，这是一份非常危险的声明啊。我想先请教一下张老师啊，吴力老师，英法两国在这个时候看到他们的态度突然转趋强硬，很多好奇的是说这个背后原因到什么？而且有没有看到背后有这个美中角力的关系？我想背后的原因无非几个。首先第一个来讲的话，那俄乌冲突到现在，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虽然是一个焦灼的状态，但是这整个的总体的趋势显然对乌克兰是不利的。因为大家都很清楚，俄罗斯有将近1.46亿的人口，那乌克兰刚好少掉1亿多。大概只有4000万左右的人口，是你去看看乌克兰的战场，现在平均的士兵的年龄都高达将近43岁，那如果再高一级的，像旅一级的、团一级的，都高达54岁左右。那第二个，各国之间固然像美国跟北约给乌克兰提供各式各样的武器，但是这样一个武器当中，第一个总是要有人来使用，第二个在使用过程当中，它也需要一段时间的训练期跟磨合期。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显然总体的趋势发展看起来对于乌克兰是不利。那当然本身大家会认为攻击就是最好的防御。是。那第二个跟另外两个原因也有关系。因为我们看到说，其实今年的6月份马上要进行欧洲议会的选举的。那欧洲议会选举大家很清楚嘛，在欧洲议会的选举当中，当然挺乌反俄这个部分基本上是一个主旋律嘛。因此在这过程当中，民意的部分理论上他也乐见这样一个基本的趋势。那第三个当然这跟美国方面刚刚主持人所讲的准备提供大量的这样一个610亿美金的援助，当然一半的援助不是钱了，一半的援助是跟美国买武器，是啊。所以从这个角度过程当中，那美国大概也希望什么，也希望说在拜登的这样一个最后的竞选当中，俄乌的问题就算不是乌克兰获胜，这个几率不高了，至少乌克兰不能让俄罗斯给打败，否则在美国这个大选当中也很辛苦的。因为乌克兰现在前线士气普遍低落，你要怎么打下去，其实除了武器之外，还有刚才老师特别点到了人员的使用跟士气的部分。对，所以希望透过这样一个方式，希望能够稳住这个局，至少在此时此刻来讲的话，大家都不愿意看到说，至少从美国跟北约角度都不愿意看到乌克兰在这场战争当中提早结束。那我们来看的就是刚刚也提到说，英国的外相也就是前首相卡麦隆，他承诺说英国方面每一年都会提供1000亿台币的军援啊，话中感觉是略有玄机哈。这大家会想说，俄乌战争是要打多久呢？那每一年都提供军援，那你是要让一打下去吗？怎么看这件事情？而且重点是英国的民意会支持吗？施董，事实上最近3年英国内部的民意调查，举个例子，譬如说去年的 Rayfield 的 Wilton 这一家民调公司的一个调查显示，大概有57%是支持军事援助，
就是说军事援助主要是说投资你的资源进去协助乌克兰，并不代表直接驻兵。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呢，除了 Raphael 还有其他家的一个民调哈，都可以显示大概平均的赞成是在55%。那这一次呢 ，Cameron 他宣布这么大手笔啊，到底算不算慷慨？事实上，我们对比一下2003伊拉克战争的例子，从2003到2009，大概每年投入的也大概就是这个数字。所以你可以说，这次卡梅隆这样的一个宣布，基本上算是慷慨的。但是放心啦，这个从英国过去的例子来看，哈，口头讲的是一回事，实际上投入的不一定，对，都还会打折。但是先把这样的一个数字喊出来，除了施压俄罗斯之外，我觉得对中国也是一种表态，因为你西方世界没有一个态度的话，中国介入调解的力道就会弱，这样子。因为如果你让中国觉得说啊，反正很快那个乌克兰就完蛋了，他介入的一个力道就弱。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这是一个内部政治的一个转移啦。以 Cameron 的一个政治分量，他现在不是下议会的议员，他是用勋爵的一个头衔，上议院议员，然后当这个外交部长、这个外交大臣，然后进入内阁。以他在党内的一个资历，他做这样的一个宣布是什么？5月2号的地方选举，整个保守党输得大惨嘛，也就是说 Cameron 这时候必须借着这样的一个外交事务转移民众的注目的一个专点，借着外交议题来转移这内政的失败，说是否则你接下来可能的大选，也就是说借着大选他们会决定谁是执政党嘛，那对保守党来讲是岌岌可危，所以我觉得选举的考量。对，我觉得这就是内部政治。那么法国部分呢，我们来看哈，马克宏在画面上面，我们也特别提到，他也是再次重申不排除出兵乌克兰哈。但是现在你可以看到，是他面对中国大陆的态度有截然不同了。面对即将在5月5号要出访法国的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啊，那么马克宏呢，展现出的是不同的态度。他在接受《经济学人》采访的时候表示说，欧洲必须捍卫自身在和中国大陆经济关系当中的战略利益。他说他的愿景是呢，这一个新的欧洲经济体系应该要更少监管，更多投资，更好的贸易保护，重新平衡中国大陆的关系。王老师，我请教您啊，马克宏所说的欧洲跟中国大陆之间这个经济关系，他讲到战略利益到底指的是什么？我想他这几个字哈，这个更少的监管，更多的投资，更好的贸易保护，其实多少也点出这个他的战略利益了哈。为什么哈？因为欧洲国家哈，其实是中国大陆的，欧盟是中国大陆第一大贸易伙伴，中国呢有很大的市场，合着是一个两利了哈。当然最近有一些冲突，因为过去美国拉着欧盟去做一些对抗中国的一些事情，所以现在呢，他想说，我是不是要应该重新定位自己的问题，走自己的路哈？因为呢，他认为说呢，因为中国大陆当然没有那么尊重国际的贸易的规则，那美国也没有要重新制定规则，开始起了一些美中科技战、美中贸易战哈，所以呢，欧洲国家应该怎么样？应该来走自己的路，来捍卫自己的经济安全，捍卫自己的国家安全。所以呢，他第一个就是想说，最近因为这个中国大陆跟这个欧洲的一些电动车的问题了哈，那电动车的问题，其实这个马克宏会表示说反对，就是说会觉得说要这个适度的保护这个法国的市场哈。但是之外呢，他们其实也想跟中国合作，为什么？因为呢，他们去了解一下后，发觉中国的电动车比亚迪真的是竞争力太强烈了。我最近参加一个研讨会，就说如果你跟一个对手，我根本没办法打败你的时候，那我怎么样去学习你？模仿是为了创新，所以你看现在德国哈，这个法国都积极在中国投资，而且不排除合作。对对，所以他们现在就说，我没办法打败你，那我就要学习，就加入你嘛，是就加入你，这就是一个很大的利可。第二个就是呢，因为中国大陆本身一个很大市场，我用技术哈去换一些市场，像这个最近美国的波音哈，这个丢掉了很多市场，那空中巴士拿回来，所以这个庞大的经济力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了哈。那再来就是一个学习中国，因为欧盟是一个经济安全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哈。那中国大陆过去呢，很多的战略领域哈、安全领域，他都讲说，那我是中国人要自己来生产。那欧洲人没有这种概念，所以马克宏就认为说，很多经济重要的领域，我应该让欧洲厂商来生产，但是呢，可以适度跟中国做一些合作了哈。所以他目的是在 rebalancing， 就是说我不要欧盟就是成为
美国的马前卒一直跟中国对抗，对，我甚至可以跟你合作投资少监管，但是要换取一定的市场的利益，这当然应该是他的战略利益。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寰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九点准时开讲。那全球局势当然现在也跟着未来美国下一任这个白宫新主人到底会是谁，是连任的拜登，还是说卷土重来有可能会获胜的川普而定。英国每日电讯报在三号他们有个独家报道，就表示说川普呢目前是积极的要重返白宫，而且是选情看好。最新的民调呢看到两个人的差距大概是1%左右，拉得非常的紧，而且呢川普正在酝酿要求北约还有其他北约盟国的国防预算的 GDP 的占比应该从目前的2%提升到3%。特别值得注意的是呢，有关援助乌克兰的预算还要求北约各个盟国应该要另外的编列，也就是说呢这编列出来的不算在刚才川普所强调的这个要增加到3%的这个框架里面。结果也看到川普最近在接受时代杂志的专访时，他就批评了，他特别点名了南韩，他说南韩在驻韩美军的分配这个费用分摊上面，他说费用低到不像话啊！他认为南韩国家安全领域就像是在搭霸王车，不过这样听起来其实有点像是美国在要其他的国家交保护费的感觉哈。好，川普在当总统那时候第一任，他就曾经要求过说盟友应该要提高国防预算，当然这个对德国、对日本尤其啊是有一定的效果。不过以现在这种局势啊，施董您看到川普这个说法，会不会反而增加美国盟友的不安？当然我们检视川普的说法必须要看他现在马上要选了。对，我觉得主持人点到两个关键，第一个是选举，第二个是保护费这样的一个关键字。从美国的一个立场，我觉得不管是哪一个党，长久以来就是我帮你维持，包括台湾、包括日本、包括南韩，我帮你维持，你当然要交给我保护费。你不付钱的话就没有保护。那我觉得川普的一个立场更鲜明哦。第一，他现在就像主持人讲，因为是选举，所以他这个专访他的一个发言是针对他的一个选民。南韩又是一个特别的一个例子，特别比起台湾来，比起日本来，他这个例子又特别的一个鲜明，但是最好的一个举例。那我觉得从国际政治的一个立场来讲，其实被保护的国家怕的不是花钱哦，因为这个钱如何付，这个还有得商量这样子。最怕的是你的不可预测性，这个是大家对于川普很惧怕的，就是钱花了但是事情没做。对，或者是你还提出了其他的一个东西，或者是说我们明知道你会往这一条路走，但是你的动作太粗鲁了。台湾的一个立场，因为川普的关系，台积电一下子损失了他的第六大客户，就是华为。是，你说这个对台湾的一个产业发展是很大的一个冲击。这个是事前你是很难看到那个征兆的，然后就突然来。所以这是大家面对川普最担心的。我觉得重点还不在一个钱的大小，无论如何他的讲话是诉诸选民，但是如果万一他真的当选总统，他真的敢撤军吗？其实说南韩搭霸王车，这个有一点冤枉南韩。在整个国际局势下，在整个东亚局势上，南韩是美国和北韩的缓冲耶。你想看，而且南韩牺牲了多少国家主权？蒋介石时代至少台湾还有这样的一个胆识，就是说我不准你驻军，对你没有资格来指挥中华民国的一个国军。那南韩是这方面完全割舍，最重要是在国际政治上面，不管是面对中国大陆跟北韩的一个关系，或者是面对北韩，南韩是做这样的一个缓冲，这好像有点说，美国说兄弟们，我们一起上，这样就小弟在前面。对啊，但是小弟在前面，那美国就在旁边看。小弟就是南韩。对，那现在美国还是说，你还是不够冲哦，这个步枪还是我给你的，以后你要自己买步枪。自己买枪。对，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错综复杂的一个国际局势上，你真的当总统的，你真的敢全部从南韩撤军吗？无论如何，话一定要先讲前头。对，他当选，如果他真的当选之后呢，往这样的一个方向，
这就是他跟南韩应对的一个筹码。针对美国年底大选之后，真的有可能会出现翻天覆地的改变吗？当然，《华尔街日报》也就做了一个分析，他们表示说，中国大陆的官员也正在针对川普可能重返白宫预先做准备。其实本来就应该会做准备哈，因为你不知道未来白宫新主人会是谁。那包括现在看到大陆外交部、贸易部、投资部、科技部这些部门呢，都已经指定官员担任美国大选的观察员，随时专注的留意川普阵营。而目前根据报道呢说，所做的准备哈，很大一部分是跟关税还有先进技术的因应对策有关。所以吴毅老师，我想请教您哈，就是特别在关税跟先进技术上，您觉得中方可能研拟的因应对策会是有哪些？我想中方既然美中这两个大国的博弈，它是一个长期性，是一个全面性的关系，当然不可能不关注美国11月5号大选的结果到底对于中国会有什么样影响嘛？是。那中方大概初步目前为止，从川普这样一个目前为止跟他以往的个性，大概初步做了一个判断。这个判断是什么？首先，川普如果一旦当选，他确实可能会采取一个比较粗暴式的、快速的加征高关税。科技的问题，这应该分为两个部分。首先，大概川普他可能会认为说，对于高科技的围堵跟封杀，会采取一个比较属于粗暴而强烈的方式。但是，一般也认为 ，in the long run， 从中长期的角度，这样一个做法未必有效。为什么？因为拜登之所以能够对于中国进行高科技的围堵，不仅是美国，它是美国结合主要的盟邦，如果以半导体，我们看到上游就是靠着荷兰的爱斯摩尔，还有所谓的日本嘛，一个所谓 EUV， 一个 DUV 嘛。那我们看到晶片的部分也需要靠着韩国跟其他的国家，还有包括台湾嘛。那以川普，大家认为说他就是一个孤立主义，是一个美国第一、美国优先的，所以怎么可能他跟着盟邦要求其他盟邦不能占美国的便宜，要求盟邦牺牲他的权益来配合美国的利益，来共同围堵中国？所以中国大概也很清楚的啦，美国现在不分行政部门，还是包括立法部门，还是民众，是基本上对大陆的印象都不好的。所以凡是美国选出来的猫，不管是什么样的猫，都对大陆都不会好猫。可是很清楚的，拜登跟川普他有两个特色会不一样的。第一个，不管谁选上，美中关系都不会好到哪边去。因为有三个结构因素。但是大陆方面认为，很多人认为，可是拜登如果选上，美中关系好不到哪边去，也坏不到哪边去。对。但是如果川普选上，美中关系绝对好不到哪边去，但是大家不晓得会坏到哪，坏到哪边去的。就是它变成坏是没有底线嘛，就是只有更坏没有最坏。就万一不确定的因素增加的，它是一个没有所谓底线的。那这个过程当中，基本上对大陆方面认为说要争取更强的战略机遇期，要以时间来换空间，当然就会产生不同程度的影响。所以北京当然会做好各式各样的应对，不仅北京在做准备，其他国家在做准备。对啊，世界各国都在做准备哈。不过这样对比起来的话，拜登似乎比川普要弹性跟温和多了一点哈，就是如果真的川普你现在不做准备也不行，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说已经高龄83岁的自民党副总裁哈，就是日本的自民党副总裁麻生太郎，他在4月23号其实也到了美国去访问，然后呢，跟川普有做一个会面哈，当然也是希望能够了解就是川普这个人，当然再怎么了解你都还没有办法去预测他将来做的决定。那有趣的是呢，在麻生到访之前，川普也才批评现任的拜登呢放任美元大涨，结果造成了日元贬到34年来的新低点啊，对美国来说呢是一场大灾难，其实对日本也是哈。那现在外界都预期说，接下来包括了美国联准会还有日本央行可能都会有大动作哈。所以我想请教一下副座啊，就是说王老师，您这边看哈，因为这个礼拜日元我们看到一度跌破了160日元兑换1美元的关卡，随后呢就看到日本央行的账户出现了5.5兆日元的变化，就是减少了。账户中减少了5.5兆日元哈，大家也判断是有可能是日本央行出手干预汇市，所以接下来两个问题想请教您：第一个，怎么看联准会延缓升息的这个政策哈决策？另外一个就是说，您觉得日本央行接下来在面对日元续贬，他们可能会采取的方式是什么？好，我先回答一下第一个，就是联准会的延后升息哈，其实也可以另外一面说是联准会也延后降息的
速度哈，因为这个鲍威尔最近哈，这个美国的这个物价 CPI 哈，事实上到四月是到3.36哈，核心 CPI 是到3.58，所以呢，鲍威尔说我没有信心把它压到2%的目标，所以呢，他不敢降息哈，这个不敢。他说的很保守。对，但是呢，其实美国的市场已经开始在变差一点哈。第一个是从美国的新创的就业人口哈，大概只有17.5万哈，大概是四月。比这个三月的时候是31万多哈，还有这个预期的20万来的低。第二个是美国的失业率已经升到3.9%，大概是2022年1月以来最高的一个失业率。再来是美国的第四季，去年第四季到3.4，今年第一季只剩下1.6。对，所以整个市场是在慢慢在往下走。所以呢，所以我觉得美国其实还是有降息的可能性哈，大概很多人现在在预测说会从11月拉到9月哈，那而且降息从1次变2次，所以呢有可能降息就是不可能升息，因为为什么？因为升息的时候虽然现在通膨还高，但是呢因为市场在变坏，所以我这时候升息的话会市场更糟糕，加上美国11月总统大选又给拜登打了一拳哈，所以看起来会延缓降息哈，大概很多的就环境是在往下行的方向走，这个对抗通膨是有利的，所以呢延缓升息也延缓降息大概是这样。日币哈，当然最近因为日币殖利率提升到零哈，但是呢发觉呢并没有用，为什么？因为很多投资人放空的人认为说是利空出尽，所以反而让日币继续贬哈。那日本哈其实干预也没有很大的企图心，为什么？因为日币贬的时候对他出口好，对观光好，对他摆脱通缩是有好处的。而且呢，现在日币因为殖利率提升，对他的政府的外债利息支出增加，加上日本现在很多军费在提高，所以都会排挤到政府的支出，所以他现在不是那么快的去升息是有好处。但是如果不升息，因为你看岸田文雄，因为这个老百姓过得很辛苦，薪水没增加，但是进口通膨，所以他民意支出低，加上亚洲国家会不会货币竞变？因为日本比那么凶，那其他国家出口都会变差，所以将来somehow可能明年会有机会再升息一两次，让日本跟美国的利差缩小，这时候就会逼着这些套利的人回补这个日币就会有升值的可能，因为续贬会影响到民意了，是对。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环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9点准时开讲。